Take a guess， 在谁假装关怀，在谁还在半乖，在我下一句的对白。 Take a guess， 像猎人般等待，用猎物的姿态，这吻是高送你一朵我亲手用刀片修剪的小花花寄给你，今天也要开心啊。苏总，今天2点跟钥匙营业的王总有个会，4点和沈总开剧本会，5点约了孙总公司的制片人吃晚饭谈投资的事情。一个小时剧本会应该不够，你帮我把晚饭挪到明天吧。和制片人的晚饭是之前就已经约定好的，临时修改可能会不太好。这样吧，要不我去吧，和孙总那边之前已经聊得差不多了，只剩下一些合同的细节，我可以的。行，你替我去一下，顺带帮我表示一下抱歉。好的，那我先。好，大家还有没有什么问题？没问题了。没问题了，苏总。行，那就按照计划去做吧。对了，刚刚出版社那边给我电话说群下之城的小说版权费尾款还没有给他们打过去，这到底是怎么回事啊？我已经打过去了呀，可能是银行那边审核卡住了吧，我去问问。行，尽快解决吧。嗯。您拨叫的用户暂时无法接通，请您稍后再拨。不好意思，不好意思，你没事吧？快擦，快擦。没事，没事，是我不懂。哎，苏总，这不是李导说我们抄袭他们的那家公司？这件事情肯定是有人和他们里应外合，我已经在调查。那查出什么眉目没有？算是有点进展吧，先不要跟其他人说。好。陈总，不好意思，我刚开完会。我听说苏黎没有拿到那个国际项目，你当初是怎么给我保证的？
这个